清明节快要到了，那么最近呢，扫墓祭祖的祭品啊，其实纸扎也做得越来越精密，越来越多元化了。我们就来看看，有业者推出了客制化的纸扎店面，甚至呢还有 ATM 提款机，做得非常的逼真哦，包括了这个按钮啊，还有出钞口都做出来了。另外呢，刚刚讲到说有纸扎的店面，包括超市啊、素食店啊、彩券行都能做，连店员的制服跟店家的配色还原度都几乎到达100%。迷你的提款机台，从按键出钞口到指纹辨识器面板都超拟真，还有提款卡、存折跟钞票，这可不是精致娃娃屋，而是给先人在另外一个世界使用的。而现在最流行的是烧一家店。加油站等比例缩小，车道、洗手间、加油墙都有，还有福利中心配色好熟悉，里面货物摆放动线、支援收银结账柜台高度还原，彩券行经典的黄色，墙面上有迷你刮刮乐，连素食店都有，招牌展示很像走进真实店家，这些最近都很受欢迎。圆他一个梦，让他去那边也有一个很好的退休生活。他可能就是走了，他想要继续就是在那个环境里面，所以就做一整条街给他这样。不止在另外一个世界开店圆梦，还能到处玩。业者推出最新的远游箱，有护照、支票、信用卡、悠游卡、各国纸钞，提上这箱子到处悠游，还有游艇搭配驾驶跟服务员，三缺一的麻将桌也要有人陪打，精致度高，价格也高。他生前也会玩这些东西啊，所以我觉得蛮有创意的，蛮好玩。高价层呢，是只能允许经济允许的人使用。扫墓祭祖高峰，除了一般祭品的水果金纸外，现在多了更多选择，还能帮先人完成开店梦想，用另外一个方式慎终追远。三立新闻图文全国新闻 S 小组台南报道。